穿着桃红背心，骑着滑步车，四岁的小灯泡和妈妈开心出门。当时妈妈还推着婴儿车，准备要到捷运站接弟弟妹妹，母女俩有说有笑。没想到这一去，小灯泡再也回不来了。我都不相信，我真的不相信啊！我的小灯泡，我好爱他，他的外号叫小灯泡，长得好可爱，你不知道。再也见不到可爱的小孙女，奶奶泣不成声。尤其想到小灯泡即将迎来五岁的生日，说好要送他生日礼物，如今这份承诺再也无法兑现。他跟我讲说他要穿裙子，短裤的那种裙子很漂亮。跟我奶奶讲，我说好，奶奶带你去买，我还没有买，他就怎么会这样？想起与小孙女的互动，奶奶再也忍不住悲痛的情绪，掩面痛哭。四岁小灯泡很爱拍照，总是摆出可爱的 pose， 是家中的开心果。排行老二的她有个九岁的姐姐和一对龙凤胎弟妹，爸妈是留美的术士。两天前一家人还赴花莲扫墓，一块到七星潭玩水，共享天伦之乐。没想到回台北却遭遇不幸。你们刚看到的相片就是我们去七星潭玩水，我还跟她说你不要靠太近，然后那个浪花很危险的，你看他好像没有事，他一下浪大一下浪小，就非常的危险，不要过去。我怎么知道这是永别的一刻？奶奶难过又不舍，无法想象乖巧的孙女竟然魂断街头，凶险无情的挥刀砍向来不及长大的小生命，让原本和乐的一家人从此天伦梦碎。记者综合报道。